唱红多桑的台语歌手洪百惠，2016年2月20日晚间因肝癌病逝于台中中国医药学院附设医院，享年39岁。他2015年10月产子后身体不适，11月检查已是末期，医生告诉他时日不多，他虽配合抗癌仍不敌病魔，留下新婚一年多的丈夫及四个多月幼子。先生陈洪豪哽咽说，这一天来得太快，好好养大儿子是我对百惠林走前的承诺。陈洪豪为综艺节目乐手，和他在活动上相识至今十多年，双方收入不固定，交往期间努力挣钱，盼经济稳定再结婚生子，随后终于完婚顺利得子，美满生活才要开始，却天不从人愿。他难过表示，老婆一路辛苦陪伴自己，他却不能照顾他到老，盼下辈子再结夫妻缘。从交往到婚后，每次他工作结束，无论刮风下雨他一定来接，伉俪情深。他对抗病魔期间不敢让太多朋友知道，他说因为他爱美，希望自己最美的样子永存大家心中，直到过世隔天才通知亲友。语气平静，却难掩对他的不舍。高雄出生的他爽朗大方，知足常乐个性，结交不少圈内好友。昔日同事泪崩，他一直很想早点结婚生小孩，想存钱，所以非常省，但对别人大方，冬天冷买毛毛送我，要我注意保暖。贺一航看着他出道，他第一个通告就是给我，很乖，不争名利，默默唱歌的好歌手。最后见面是去年在八大台湾好歌声，制作单位从年前就一直发他通告，始终联系不到人，如今终于知道原因。和他20年友情的好姊妹乔佑，同门的戴梅君都难舍他撒手。歌手高向鹏也缅怀表示，谢谢你带来无数动听的歌曲，病痛远离了，一路好走。黄思婷也写道，百惠已经离苦得乐，所有的病痛都好了，现在跟着菩萨走到另外一个更快乐的世界，用最诚挚的心祝福他一路好走。如今时过境迁，洪百惠的脸书仍在持续更新中，有张照片是洪百惠老公帮儿子拍摄的可爱萌照，并配上长大了三字，让许多粉丝都好感动，纷纷留言，妈妈会在天上看着你。虽然他离开了，依旧很怀念他的歌声。弟弟好像又长高了。在2016年2月4日的世界癌症日公布了这么一组数据，目前在中国癌症已成为疾病死因之首，且发病率和死亡率还在攀升，对公众健康造成巨大威胁。据统计，中国2015年约有430万人确诊癌症，280万人死于癌症，平均每天7500人。最可怕的是，癌症已经不是老年人的专利了，已经越来越年轻化了。烟花易逝，美人薄命，演艺圈就是一个百花争奇斗艳的大花园，但总有几朵娇艳的花朵猝然枯萎，如流星一般消失在人们的视野里。癌症对每个人都是公平的，明星也不能幸免，这些美人都是因为癌症去世的，你知道吗？我是短暂的花朵，也是最长久的琥珀，姚贝呢？2015年1月16日下午16时55分之后，我们再也听不到如此优美的歌声。中国好声音第二季人气歌手姚贝娜因乳腺癌复发病逝于北京大学深圳医院，年仅33岁。年仅26岁的女演员王杰希于2015年8月9日因患白血病去世。她曾参与演出电影《建党伟业》、电视剧《大汉贤后卫子夫》、《兰陵王妃》等作品，这么年轻遭此厄运，不禁让人唏嘘不已。原央视主持人方静于2015年11月18日上午因癌症医治无效去世，终年44岁。方静曾担任东方时空、焦点访谈等栏目主持人。近一年来，方静微博常有更新，照片中她气色尚好，最后一条微博是呼吁为学生献血。现代社会中快节奏的生活方式、忙碌的工作，让大部分女人几乎没有时间停下脚步好好疼爱下自己，于是便忽视了自身最重要的健康问题。近年来，女性患乳腺癌的发病率正以逐年递增的趋势上涨，甚至有女性疾病头号杀手之说。2015年乳腺癌峰会在广州召开，调查显示，中国女性乳腺癌每年新增病例约21万，发病率最高年龄为42岁，女性乳腺癌发病平均年龄比西方国家提早了10年。面对女性健康杀手，
给老婆买保险到底有多重要。据统计，70%以上的已婚女性都有不同程度的妇科病，患病几率远高于男性。宫颈癌、卵巢癌和乳腺癌的发病率明显上升，并呈现年轻化趋势。在孩子刚出生时，许多女性就会张罗着给孩子买保险，但是自己却连一个最起码的重疾或意外险都没有。女性必须重新审视自己的保险观念，首先应考虑自己的保险计划，其次再考虑小孩。只有学会更好的照顾自己，才能为家人提供更多保障。癌症无时无刻不在威胁着人类的身体健康，不少人可以说是闻癌色变。目前，癌症依然是医学上需要攻克的难关。既然如何，日常当然要好好做好防癌工作，避免癌症缠上身。其中，食物防癌是一个不错的选择。一、玉米，玉米的营养价值比面粉、大米还好，经常食用可以预防动脉硬化、高胆固醇血症、心脑血管疾病、癌症、高血压等病。二、韭菜，韭菜含有非常高的维生素和胡萝卜素，可以提高视力，还可以缓解眼睛疲劳，非常适合长期用电脑的人食用。同时，胡萝卜素高可以增强免疫力，预防肿瘤，有利于抗氧化、抗衰老。三、葱，香葱可以防癌抗癌。香葱中所含的果胶可减少结肠癌的发生，达到抗癌作用。葱内的蒜辣素也可以抑制癌细胞的生长。四、麦麸，麦麸含有 B 族维生素、硒、镁等矿物质和很多植物纤维，对防治大肠癌、糖尿病、高脂高胆固醇血症、便秘、痔疮等有帮助。五、萝卜及胡萝卜，两者都含有大量维生素 C， 胡萝卜还含有丰富的胡萝卜素，因此具有极好的预防癌作用。六、大蒜，大蒜可以预防某些癌症，还可以抑制胃内产生硝胺的细菌，减少亚硝胺的生成，进而预防胃癌。根据调查，种大蒜以及素有吃大蒜习惯的地区和人群，胃癌的发病率仅是其他地区的三分之一。这是因为长期吃生大蒜的人，胃中的强制癌物质亚硝胺的前体亚硝酸盐的含量远远低于其他地区的人，可以抑制制造亚硝胺的细菌。七、红薯，红薯中含有较多的赖氨酸、植物纤维、胡萝卜素、去氢表雄酮，对预防肠癌和乳腺癌有帮助。八、南瓜，南瓜中含极丰富的维生素 A、维生素 C、钙质和纤维素、色氨酸 P 等，有利于预防肥胖、糖尿病、高血压和高胆固醇血症，还是预防癌症的好食品。那对于女性来说，有哪些需要注意的呢？一、用干毛巾擦背，不管是搓擦还是挠背部，都是一种很好的保健方法。因为摩擦受热会激活背部皮下肌肉组织里的一种细胞，能起到吞噬并破坏癌细胞的作用。用干毛巾直视、横视反复摩擦整个背部10分钟左右，直到皮肤通红发热为止。二、适当晒太阳，晒太阳不用任何花费，就能通过增加人体维生素 D 的含量起到防癌作用。维生素 D 不足会增加患乳腺癌、结肠癌、前列腺癌、卵巢癌及胃癌的风险。为避免暴晒增加皮肤癌风险，每天只要晒15分钟太阳就足够了。三、大笑可防癌，精神紧张会刺激交感神经并降低免疫力。免疫力的作用在于当异物进入体内时将它排除出去。实验证明，笑口常开可以消除精神紧张，从而提高人体免疫力。因此，大笑可以预防癌症。四、戒烟，每当摄入一点成瘾物质，超过60种致癌物质进入肺部。除肺癌外，食道、咽喉、胃部、胰脏、肾脏、膀胱、子宫颈等癌症可因烟草而更容易发生。癌症确实是一个人体健康的重大威胁，相信哪怕有一丝希望，癌症病人都想去努力活下去，但是大家这个时候更应该保留一丝理智，科学抗癌。食物固然有效，但是还是应该接受正规的指导和治疗，辅助于这些食物进行身体调理，最重要的请有一颗不放弃乐观的心态。希望红百惠的悲剧不要再次上演了，大家都要保护好自己。